花莲市公有零售市场联合促销活动九号上午在复兴市场办理预热活动，由市长魏家彦来宣布，从11月15号开始，一直到月底，每周三、每周四，只要到花莲市指定的公有零售市场采买超过2台金，就能够以铜板价超值加购，而且还能参加摸彩，欢迎民众一起把握机会，享受好康来抽大奖。花莲市公有零售市场联合促销活动，试试有精细好菜铜板购。九号上午在复兴市场办理了娱乐活动，由市长魏家彦宣布，从11月15号开始，一直到月底，每周三在复兴、大同、中山市场，每周四则在中华、重庆市场，只要消费满2台金，就可以用50元铜板价加购价值至少100元的优惠商品，而且还有机会可以抽中大奖。在之后，我们其实每一年都会在市场办理一些促销的活动，那也希望借此这样的活动能够让我们所有的乡亲都能到市场来做采买。那这次办的是事事有惊喜好菜铜板购，那也希望说更多的人能够来到传统市场。而活动中也邀请到在地知名台国料理台台厨房主厨龚玉婷到场实作教学，吸引不少采买民众驻足围观。而市场所也特别规划铜板大声说与民众互动，只要说出活动名称，就可以获得环保餐具、环保折叠袋以及摸彩券等等。一个城市的经济好不好，我们就从传统市场看起，传统市场人多代表这个城市的经济相当的活络。那非常感谢花莲市公所办理一个让市场这个传统市场的促销的活动，让更多的人可以来到市场消费。那我们往后代表会都会全力来支持花莲市公所针对我们市场的建设以及活动的促销。民众只要加购一份铜板商品，就可以获得一张摸彩券，有机会抽中日本职人机、自动咖啡机、Switch 主机以及料理锅等等，将在12月1号在中华市场抽出摸彩得主。而加购好礼在各市场的优惠名额有限，欢迎民众一起把握机会，享好康抽大奖。记者徐立勤，华联社报道。